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沈月。Oversize 帽子、钥匙、卡包和手机。我想演喜剧，修空调，发呆、逛街、画画。希望明年我的快乐跟我的头发一样多。就是这样画，你觉得很放松、很舒服。跟十年前真是一点变化都没有呢。我的新作品《血缘》很快就要跟大家见面了，希望大家多多支持。